绍一下吗？都是谁啊？我们叫东洋剧组合。对呀。就是我们实在没有地方拍视频，我只能都在阳台。然后多多来了以后，我们再加上我有一个新伙伴的加入，他叫你自己说吧，你叫什么？草原牛牛，我叫。对，像他的人如其名，就是很这个牛，就是很牛逼，身后的就是很牛的意思哦，他很牛，真的很牛，你们后面慢慢会知道他有多牛。然后还有我们做牛的多多群那么高，喝酒不会醉，千杯不醉，你不倒我不倒，好好。对，吹牛逼有他，就那个，就是这个，牛牛，就这个，真如其名。我是亲爱的内蒙牧民。起个组合吧，我们起个名字。我们起个什么名字呢？我们三个人已经想了很久了，但是我们也想不出来，我们到底该叫什么？你叫牧，我是牛，我是多。母牛多，那公牛呢？公牛在后面。黄多多是公牛。交给大家吧。你能不能不要动10块钱，十块钱三双，天桥下不求这40双。那我第一百双就三双。那你那啥，你下次就这种高级货回来多给我们带点，我们都出不去。你这能不能羊毛啊？直接先薅就行了。我觉得这一双靴子春夏秋冬已经穿了四季。嗯，感觉一年四季都是那个味儿。哎，木木，他们老师留言问一个问题啊。我的脚真的不臭，而且也没有那种脱了鞋就冒气的感觉。不是这种得看鞋，因为我们这是马靴。就是我这鞋真的夏天穿的都不带捂脚。你们我啥时候脱了的时候脚上冒过气没有？哦，没闻到。没趴上去吧。呀，看我们黄嘟嘟要吃小果子了。给我大衣服。黄嘟嘟要吃小果子了。他有点咽不下去刚才那个大姨，味的太大，小的最好吃。哎呀，我们家黄嘟嘟真的是就差吃肉了。牛牛喂牛，牛和牛就是这么和谐。鼻涕邋遢，他感冒了。你咋鼻涕邋遢的？你咋感冒了啊？看你脸，看你是不是人鼻涕邋遢，人在舔鼻涕。我没嫌弃你，我没有嫌弃你的意思。大家好，我是草原木木，还有我的黄嘟嘟。就是无论你有多么洋气的名字，但是回到了牧区，你就是属于牧区最帅气的白富美名媛。啊，大家好，我叫 Demi， 你叫什么名字？啥东西？不是哪幕？啥时候给叫起的？叫英文，英文。我叫 Lucky， 你叫 Amy。艾米，我不叫，我哪个字吗？你叫妞妞，你叫妞妞，对，妞妞，有个牌子叫妞妞，妞妞，就这样我就可以了。三个在洋剧里发疯的女人，我第一次出镜，我叫 Lucky， 你不是 Lucky 吗？算了，你应该叫妞妞，我叫西岭，西岭是吧？我叫西岭，我是多牛逼组合，我是多，但是我是牛，那我是什么？我们是草原高牛逼组合，他是你啥？我是牛。你说你是什么？我是什么？